贵宾路，行。啊，听着就触动啊！敲敲敲！里面没有厕所。有。阿明哥哥，阿明哥哥啦！不要把这么新的喷你脸上。没有关系啊。阿里，谁扶你场？欢迎大家来到土司城做客。现在大家看到的是我们土司城接待贵宾最高礼仪蓝莓礼。先由我们阿妹唱迎宾歌，再进园观赏。那你我他擦擦肩哟，擦擦肩哟，疼爱的不闯给耶，不闯给耶，人生的奇迹卡吃太哟，卡吃太哟，彼此看的帮助人啦，在湖泊边那里不错的。好，歌已经唱完了，现在往里面参观。13年所建，距今已经有289年的历史了。因为城内也曾有大量的珍贵文物，素有人汤子进城之称。在游览之前，阿妹有2个小提示。来给他唱一下啊！我想一下唱什么？嘿嘿。大海中吹风来，掀起那美酒哎，再上坛紫菜耶，吸引贵客到山寨。咱们都站起了吗？啊，站起了吧？啊，好，确定一下。女士的话就是穿素衣和素叶吐司。在2002年的时候，我们这个广场举行了一场1000人的劳苦思，并且是被纳入了世界吉尼斯纪录的。当时就是在这个位置，这个的话是我们口家人的祭祀柱啊，它的直径1.2米，高12米。这边学有“惠及50金岁，传承土寨风情”12个大字，他们是用鲁班文书写的啊。我们再看一下顶部，你们觉得是什么动物的雕像？你们说猜猜看，还有什么别的答案没有？啊，那个。那我告诉大家，你们觉得是哪一个？阿哥快铺满了。对，就是这个。你看他用力气的时候，一般都嘴巴咬得紧紧的，但是他嘴巴张得大大的，其实他是没有用力气的，对不对？不是，这滚蛋啊！没看上，9年白干了，这是啊。9年也是白干啊！来，中治兰经处死，他死的这天呢，刚好是6月初6。他死后，天空灰沙走石，日月不明。本该是炎热的夏天，却和冬天一样寒冷。后来呀，朱元璋就知道错杀了真龙天子了，于是他就跪地起誓啊，答应让每年的6月初。
那中间地方有点味儿。你们是哪里？辽宁。几年生的？啊，71年，50岁。还年轻。哎呦我的妈，还有那老高的呀！我以为到了呢。更高。没有点啊，太高了。哎呀，像仙境一样啊，太好了。买回来的挺多有学。哎呦，这一瞅太高了。不错哎。哇塞！套住你闭眼睛，没事，你别动它了。往上看，快成仙了。那我都没敢动那当时。我不敢看。我也不敢看，我早就不敢看底下的。不要看。哎呀，往前看这边好看，全是布啊，一年限定啊。比昨天呢，那高多了。高，太高了。你买瞅这爷爷山太漂亮，是不是山漂亮？好看哈。哇！太漂亮了。他准备去趟泰山，再去趟峨眉山。泰山没去，峨眉。泰山呢？这几个山都啊，泰山。不都是白茫茫的一片啊，这就一天空看不啦？对啊，这图啊，全都不上了。找点找这个。这底下怎么装上的？那个大哥，你站在这边给他们拍。200好了。悬空那点。快点，快点。再吃点。真好啊！一直往前走。哎，等你裤裆面卖叫我录影啊！到这边都来啊，做生了。行，要过用过啊，免行啊紧啊，行啊紧，钱就开去啊你。豆豆回味一下。回味。啊，这一张翕一个啊。会使啊，来这边翕。赶紧照相嘛，来吧。坐着坐着。太陡了。他要拍照不是？他说你，他先都咱还没有钱。来，好，你过来，给他们让过去。要让人多了，再往前上，再往前走。你影子下，坐这地方了。5块嘞，哎5块诶，5块诶，5块，5块，安尼5块呢？我没翕相哦，拢袂惊啦啊！无怪伊名叫安尼，好好伊名，转了去。哎，你看，你家看嘞？你家看嘞？这笑。来，师傅，咱们这一起点个赞。OK， 好，下一位。哎，阿哥，抬头，下一位。来，美女往前，美女往前走。好，停，别动，美女来比个心，开镜头。OK， 好。我赢了。能卖啥破干了？帮我的亮，你帮我争拍摄。这到边了？早晚你会拄着。我是家明家爱呀。阿明啊，好大唱区，你啊走来回。敢是搁行昏头啊？无，无。对。哦，做生啊咯，来遮做生。拢无啥。哎，可能拢大部分拢。哦，做生就是安尼啦吼，袂歹。难怪先进。嗯。对啦，讲这局势愈来愈清楚啊啦。哦，雄雄请起来，行好呢，哦。
快点啊，没有雾了。啊，这个不大毛啊。对啊，水啊。是啊，你没有给他喝太少了。没有加油了。看到风景无去就。嗨，拜拜，有人叫过来哈。加了，哎，逃注意啊！拜拜。到了。哦，这个嘛在等呢。愈来愈冷呢。脚下会安全。嗨。哦，台湾呢。好，请站稳，扶好扶手，大家都注意安全，小心啊！好，请小心。哦，这个嘛真长。刚才是先干嘛呢？第5支还是第几支？320啊。向前走，面前一点。哇，要搞款哦，上飞机啊哦。现在拢还袂完。搞了。玻璃的稳定。什么玻璃关顶？行。哦。老大来看啊，流还要闪出来呢哦。一定惊。哟，哇！
呦，哎呦，我行个边啊，行这边唔行，你行这边。看到人在吼。贵州作为我们这个，我们湖南呢西边，它跟云南、贵州、四川交界有2座山脉。第一的话就是雪峰山脉，在我们的西南边。那天门洞。无人行落好啊。对啊。马来西亚啊，马来西亚。拽在那个玻璃上面。来，徛过来，徛过来，来。上哪来起？这好大。可以，可以。下次应该要一段时间了。那个他们在剪点那个镜头你赢呀？啊，无你叫你阿明坐做伙，啊，咱做伙就袂赢啊。